鸡虫滚爽口又自带鲜甜味，吸收咗荷叶嘅香味，味道一流。而且做法好简单，一定要试啊！鸡虫滚洗干净琼浆水，因为佢自带鲜味，所以调味都好简单，只系放盐油捞匀佢，然后将佢摊开放喺荷叶上边，加啲虫草花添，将佢包起嚟。水滚上锅，大火蒸十分钟。蒸出嚟之后，剪开啲荷叶，撒上葱花，蘸热油。鸡虫滚爽口又带有鲜味，再吸收咗荷叶嘅香味，味道一流。做法好简单，快啲试下啦！